中和国小五年三班李雨涵，我现在要去发有关日常搜水游的传单喽，走吧。我们跟这次松水游遍布全台的事件感到非常震惊。松水游对身体造成的伤害是无法弥补的，身边的亲朋好友对于这个事情也很生气，但是不知道该如何避免买到松水游。本来我们想要自己买松水游来做实验，后来发现买不到，只好改变方式，用预防的宣导来让大家知道一些小技巧，分辨松水游跟安全的游，这样在吃货买的时候就可以放心。好，我是中和国小五年级自问学生，我叫林威杰。我们第二期的主题叫做预防搜水游，所以我们的实践就是我们印了自己做的折页，印了15份，然后到菜市场去发给摊贩及民众。为什么我们这么做呢？因为我们怕摊贩买到搜水游，然后做成食物给我们吃下肚。而我们的分享，虽然我们没有到其他教室啊之类的地方去分享，但是至少我们有去菜市场发放折页，我觉得已经算是很不错了。